严总，严总，你给我招的都是什么人？抓紧时间换人。好的，给你新招的秘书明天就上任。真不愧是我喜欢的男人，一般女人还入不了他的法眼。我劈腿了，我们分手吧。思妍，那天晚上我和小鱼是发生关系，肯定是我喝多了。你别说气话好吗？介绍一下，这是我新男朋友，比你高，比你帅，比你有钱。不好意思，那也是。宋思妍，你少来，随便找个人跟我联系。好。好你个宋思妍，要分手是吧？我给你三天时间，给我准备20万，要不然的话，你的床上会传遍你身边每一个角落。你王八蛋，这不都是你自找的吗？真是个渣男。站住，给你个机会道歉。道歉是吧？哎，这就是我道歉。疯了吧？你还有5秒钟，5、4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刚刚是他出轨，我故意来找你演戏的。你的事我不感兴趣。哎，你的衣服啊？被人碰过了，把垃圾丢掉就好了。哎，你就是帮我问，你也不能这么说话呀。哎，你的衣服我会洗好还给你的。哎，知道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昨天晚上在哪？以前你们铁树开花呀，他俩那口红印，你看吗？哇，爆炸性新闻！严总竟然进女色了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是金气来总裁的秘书，请多多指教。妈耶，跑完了，他竟然敢跟严总坐同一个电梯。对呀、啊。是你啊，今天早上的事儿，谢谢你啊。哦，你的衣服我洗了会还给你的。来，你脸上。你是新来的总裁秘书？对啊，听说这个总裁是一个超级无敌大魔头。因为是双方的附加套。你就是那个大魔头。马上到我办公室报告。完蛋了，我今天第一天上班就得罪总裁，根本不敢亲他一口，我还在说他的坏话。救救我！小李，帮我点个卡布奇诺，一杯美式，两杯。好的，老师们。哎，不是我说，你这人怎么插队啊？你谁呀？你刚来的吧？这个是我们主管插队。主管怎么了？主管就有理由插队？这种规矩？不可能！主管您先忙，别跟那种一般见识，这咖啡待会儿我给你。哼，死丫头，敢跟我王明过不去，我要你好看！老板，再加一个，一杯卡布奇诺，一杯拿铁，两杯。那个插队的还有排了这么久。哎，小姑娘，真是冤家路窄啊。现在是9:05，第一天上班就迟到了。是你？我什么你窝我？我是部门主管，专抓公司纪律。公司规定迟到1分钟罚款100，你这迟到了5分钟，罚款500。啊？怎么会那么多？我记得公司规章制度里明明最多罚款200，况且我……你是领导还是我是领导？罚你500是让你长长记性。可是我迟到还不是因为……因为什么？少给我找理由，迟到就是迟到，都像你这样，公司还开不开了？我……
完了完了完了！尹总，宋思妍是吧？啊，买个咖啡都这么长时间，我的咖啡呢？严总，这是您的咖啡啊。王明，怎么回事？宋思妍是吧？啊，买个咖啡这么长时间，我的咖啡呢？王周文他，严总，我不知道这是您的咖啡，所以才怎么？一分钟内，一模一样的咖啡送到我办公室。哦，对了，王明，什么时候我让我的秘书买咖啡都需要向你汇报？不敢，不敢，不敢。你跟我过来。宋思妍，你给我等着。李副总，我还第一次见到他为一个女人发脾气。李副总，我可听说严总今天脸上有一个口红印呢。不知道和这新来的秘书有什么关系？王主管，公司不能随便议论总裁，这个规矩你都不知道吗？哦，是。你这个女人到底跟他有什么关系？下午三点开会，你还有十分钟的准备时间，祝你好的发给哥哥包裹。以后跟我说话保持一米以上距离，我很讨厌跟别人肢体接触。好。哦，对了，严总。怎么，还想再来一次吗？不不不，不是，你的脸上有口红没看见。一会儿啊，你把会议室收拾。严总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准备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李副总，李总这个秘书可真不简单。做好你自己的事。我跟你说，那个新来的秘书可不简单啊！我今天亲眼看到他跟那个李总在会议室。快说快说。他真是好手段，竟然搞定了严总。那可不是。这个严总好高冷啊！不过帅是真的帅。好像占便宜了呢。干什么呢你？啊，我在准备会议室的资料呢。哦，主管，今天早上的事是误会，不好意思。唉，怎么会呢？你可是总裁的秘书，以后好好干。你放心，不会的。哎，好像掉了一张文件。嗯，啊，谢谢你，王主管。那我先准备会议室的东西了。哼，这次你死定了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会出现这么低级的错误啊？对啊，这和之前严总给我的报表不一样啊。霍思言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是我复印的，但这次的会议报表是严总给我的。宋思妍，你的意思是这低级的错误是严总做的？啊，不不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这次会议的报表是严总给我的，但严总给我的不是这一份。会不会是有人调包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这点小事都做不好还找借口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去复印室看看是不是我弄错了。坐下。严总，我叫你坐下。严总，这宋思妍第一天来就出这么大错误，这以后可怎么办啊？必须得严惩他。处理严总心里有数，不用你来教。不如我看这样，这报表是谁负责准备的，就谁来负责好了。这么说，这份报表给我和王明处理了。什么意思？严总，这宋思妍犯的错误关我什么事儿啊？这个报表是我之前就做完了的，我只是交给了宋秘书负责。对哦，这份报表是严总之前排的重点，
肯定是有人调包了。划重点，划什么重点？原先的报表上，我用红笔记录了本次会议的重点。那这份报表上，没想到严总还来了这么一招，不过肯定不会查到我头上的吧？所以调包这份报表的话，冤枉啊，严总，这跟我没关系啊，肯定是宋子言想诬赖我。什么？是王明调包的？这份报表和之前被废弃的天马项目报表一模一样，我只交给你一个人做。王明，你怎么会做出这么蠢的事儿啊？天哪，竟然真的是王明啊！王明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难道你是因为刚刚买咖啡的事情？严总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只是想让宋思言承诺一点教训。严总，你饶了我吧。王明，你利用这种卑鄙的手段导致恒远项目的会议不能进行，你这是在损害公司的利益，你懂吗？我懂我懂，严总你饶了我吧。还有一个需要担责任的就是我，让这种损害公司利益的蛀虫继续留在公司是我的失责。严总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王明，你在公司这么多年应该很清楚，严总不会给人第二次机会，收拾东西立马走人。既然报表没到位，今天的会议就算了，把时间往后调调。好的，严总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，宋思雅？还要我请你吗？哦，来了，严总。在严总手底下，真是心惊胆战。难道严总这块冰山已动心了？是不是给你安排的工作太少了？现在都聊起严总的八卦了。对不起，严总，这个事情我也有责任。你当然有责任，其实你也看到了，我不会给别人第二次机会。明白了，严总，我会好好努力的。知道了还不出去干活？好的，严总。让我一个这么难伺候的老板，以后的日子怕是不好过了。马飞，你是怎么样？那个臭娘们还想躲我是吧？我说过，你就算躲到天涯。这是我公司，不是你撒野的地方，快走！我说过，行吗？你要不要脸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是不会再相信的。你清楚吧？你是说你那病入膏肓的东西啊？反正都治不好了，还治什么呀？说什么呢？宋思言，我看你现在进了大公司。这公司全有自己的问题。看了一张简单啊，这多少啊？这还少不了什么？你说这干什么？你说你长像一帮学理的，能进天心集团这种顶级大公司？是不是有感情的功夫？住口！没你这么龌龊！他妈敢打我！不用说。玉鹤，我本来不想管你们的私事，但是你这种流氓敢诋毁我的公司，我。你凭什么让我？凭什么？凭我是这家公司的行政总裁。宋思言，你可以吧？这能叫我行政总裁吗？你不要管他了，别动，不要管他了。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有你这块的工作，
从我公司楼下滚蛋。你是总裁了不起？我再说一遍，不然我就让你趴着出去。再让我在公司附近看见你的话，我饶不了你。给我等着，给我等着！我你难得上心，你别后悔，我这么做不是为了帮你，我只是见不得别人拥有公司罢了。林总，你没什么事的话，喂，小张，公司门口有个鬼鬼祟祟的人，穿白衣服，你叫保安队去处理一下。喂，珊珊，严总，您叫我？对，上车。这会不会太麻烦你了呀？我家住的有点远。我叫你上车就上车，哪那么多废话。哦，你作为我的秘书，我有洁癖这件事你不应该早就知道吗？你俩一直吹不到车，下车吧。公交车站到了，下车吧。别人是送我的话，我不喜欢别人坐我的车。哎，那个就是严总的新秘书吧？这个倒霉蛋还不知道能坚持多久呢。哼，长得又不漂亮，过不了两天严总就把他开了。哟，小美，你该不会是……我哪有啊？就这么平平无奇的女人，哎，严总看不上她，严总会跟我在一起的。哼，等等看我就晒着她的威风。哎，新来的，给我倒杯咖啡。看我什么东西啊！你要苦死我啊！那个，我不知道你口味，不好意思，你尝吧。鸡蛋盘吧。加这么多糖干什么呀？要把我齁死吗？给我重倒。你要是不满意，可以自己重倒。我很忙，没时间再给你当服务员。我说你这新来的怎么这么不懂规矩啊？我是你前辈，你给我倒咖啡是不敬业啊，知道吗？公司的规章制度里没这条规矩吧？你别欺负人。就是，赶紧重倒，倒到我们满意为止啊。这新来的还说我欺负你。这小秘书底气真足啊！我告诉你，别以为你是严总的秘书就可以这么嚣张。我们让你干什么，就得干什么。我都这么悲惨，平时也放任你。啊！你这咖啡还没给我倒满意呢，要我？你别动手动脚了。新来的，别仗着你是严总的人就可以这么肆无忌惮了。我告诉你。这严总的脾气，你在公司撑不过一周。你待多久是我自己的事儿，就不要你们操心了。好烫！哦，这新人不懂事儿啊，就得教训。你们这样明目张胆的欺负人，不怕被严总看到吗？哟，
这严总一口一口叫的可真亲热呀。你喜欢严总啊？你们别欺负人，我告诉你们，虽然我是新来的，但不代表我是你们的奴隶，可以随意为使唤。竟然敢泼我！这是我还你的，告辞。你个臭不要脸的，你给我等着！进。严总，这个是这次航远江湖的合作名单。什么味道，同学？你能不能注意一下公司形象？不好意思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振兴商贸的合作商一直没有拿下，你就跟他们负责人对接一下。拿着，去对面商场买东西。快去啊！一诺，这都几点了？你今天约好跟我一起吃饭的，你不会是忘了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现在过来。好，我等你。呀，你就是宋秘书吧？啊，是的，是的，我是这次来跟您对接航海项目的。一诺可是换女人比我们衣服都还勤快。经理，现在航远项目的合作商就差一位要签字了，您是对项目还有什么疑问吗？这东西不要我看，头疼。吴经理，请您自重。你是新来的吧？看来还不知道我们好的规矩。你说这话是？我呢，看你是不错，要是机会能给我，明天早上一起来，我就把证给你签。吴经理，你说这话太过分了吧？不可能答应。娘，这小丫头还挺有骨气的。不过我告诉你啊，要是不把我做了，这字儿，吴经理，要是从了我，我一开心啊，说不定啊，还可以让你。提醒集团两个奖励。吴经理，谢谢你的合作，但是以这种龌龊方式进行合作，我是不会答应。行，反正我们做起贸易来是你是可有可无的。不过呀，某些人的上门，稳住喽，完喽。你也知道，严一诺对手下是什么要求？要是你把这么大的摊子因为你个人原因搞黄了的话，你觉得你这份工作还能保住吗？你居然威胁我！不不不，我只是在给你提供选择。据我了解，你从小家里贫，还有一个体弱多病、花钱如流水的父亲。你要是留了这个工作，怕是……你居然威胁我！我是个生意人，知己知彼，方能百战百胜。怎么样，孙小姐？这个项目。
对不起，曼琪，我来晚了。没事儿，我都习惯了，菜我都点好了，都是你最爱吃的。没错，还是你了解我。那当然了，除了你父母，最了解你的人就是我了。所以说，我就只有你这么一个朋友了呀。朋友，我可不想只跟你当朋友。我的意思呀，你明明一清二楚。曼琪，这个我们说了很多次了，现在也是公司的上升期，我没时间也没精力去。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些。哦，对了，我听说你派宋思妍跟正兴贸易去对接了。对，因为恒远项目一直没有谈下来，是因为正兴贸易没有签字，我本来准备亲自去做，然后就先让他去对接一下。看来宋思妍今晚是不好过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难道不知道正兴贸易的吴昊可是出了名的色狼？吴昊这个人我听之前的秘书提起过，说很难搞定。哎，算了，就让他去锻炼一下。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？这个吴昊是商圈里出了名的大色狼，但凡有女的单独去跟他对接，他都会提出无理要求的。这宋思妍看来也是凶多吉少了。什么？你之前为什么不跟我说这些？我跟你说有用吗？你要是之前跟我说吴昊是这种流氓，我肯定不会派宋思妍单独去了呀。怎么？咱们冷酷无情的严总现在是在担心你新来的小秘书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天星集团的员工不需要为了工作去出卖自己。要是振兴贸易的负责人是这种流氓，那不合作就是了。严一诺，宋思妍是你的秘书，这是他的工作，做不好是他的能力不行。你什么时候开始为别人担心了？曼琪，你说话也太过分了吧。算了，我不想跟你争。严一诺，你这是要干嘛去？我去找宋思妍。你现在是要为了一个新来的秘书抛下我？你什么时候对一个女人这么上心了？好了，这顿饭下次再吃。担心和考虑的丁山严一诺，居然为了一个刚上岗一周的小秘书担心，太反常。快给我爸的治疗费，我不能走。吴经理，您继续吧。这不就对了吗？这人呐，就得认清现状，要不然你说怎么样来社会上生存？经理，你要怎么样才能在项目上生存？孙小姐，你陪我喝一杯吗？夜还长，宋小姐，咱们慢慢聊。等会儿啊，你就知道我前几天条件。吴昊，你这禽兽！严一诺，你怎么来了？严总，我还纳闷为什么之前派出去那么多人来了天星，原来这儿的负责人是这么个流氓。严一诺，你要知道，你的员工不愿意付出代价，凭什么让我签字？我们振兴集团绝对不会以出卖员工自己来换取项目。哼，少胡说清高！我刚才已经跟宋秘书谈过，只要他陪我一晚，让我快点，我还能再让你们天星集团两个点的利润。那我需要这些东西。宋思妍，哇！可是严总，这恒远项目两个点的利润就能达到上千万。他就算给我上亿的利润，我也绝不会让我的员工干出卖自己的事。过来，严一诺，你可想好啊，这
远项目可是天星集团下半年最大的项目，要是没有我们正新贸易，你看你怎么办？吴昊，你也太把自己当回事了。什么意思？你记住，现在是我们天星集团聚了你的正新贸易。吴昊，一个废物在搞什么名堂？为什么人家天星集团取消了我们的合作资格？啊，河北项目没有我们就做不了啊，为什么会取消与我们的合作呀？严总说我们正兴贸易没有诚意，转头联系了任县商贸，这么大一个项目彻底让你搞毁了，从现在起你被开除了。你可以听我解释，他是不是我？喂，田总，喂，陈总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你取消了与正兴贸易合作吗？喂，是肖总吗？是啊，严总。我想问问河远项目，你们还有兴趣吗？你之前不是嫌我们要的分红太多，不肯合作吗？怎么，改变心意了？对，就按照你们提的条件，我马上让人过来跟你们签。那好，不过是什么原因？那你们好，这个你就不用管了。对他们自作自受，严总啊，我错了，你不能取消合同啊，严总。啊，别碰我！你干出这种龌龊事情的时候，有想过这样的后果吗？严总啊，我一时糊涂啊，我。这里，我给你上五个点，我不需要。宋思妍，你怎么回事？为了这种项目就出卖自己，你就这么随便的人吗？怎么了？我说这话是什么？姐，我要不是能拿下这次的合作商，你以为我愿意这么做吗？你还敢跟我顶嘴？我们天星集团向来都是别人求着我们来合作，你现在这个样子真可笑。你别是好意思，整个公司谁不知道你要求是严哥啊？要是今天因为我把浩远这么大项目搞砸了，您觉得以您的办事风格，我还能继续留在天星集团吗？不能算你样子的东西，可以因为对方不爽就把他们臭骂一顿，真是一个小不够。家里糟糕的情况不允许我这样。不道，这件事不是你。我要是知道吴昊是这种流氓，我不会来让你做。不道，你亲自跑到我的地方，既然这件事你难瞒的话，啊！我送你吧。严一诺，你疯了吗？你为了个新来的秘书把我甩在饭店也就算了，你本来就是这样的人，不怪我。一是你上司公司做事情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怎么不跟我提前商量一下？我是公司的行政总裁，也是恒远项目的总负责人，换合作商这件事还需要轮到你回复吗？你知不知道合作商更换成任贤商贸之后，我们现在赚的一年要比之前少2000多万，你为了一个秘书，你让公司一年少这么多的利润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姐，我有我自己的考虑，还有我不是为了宋思妍，你别胡说八道。你要继续这么任性下去，后果会不堪设想，你得为公司考虑。我自己心里有数，算了。安琪也说的有道理，这宋思妍不能忍，我怎么会对他这么上心？这个宋思妍到底给严诺下了什么蛊？见。啊，这个呢是这个开发区项目的宣传方案，您懂吗？严总负责了吗？拿给我干什么？别拿给他了。你也知道，严总他女婿不满意，我们都改良四五次了，实在是。这是想让我帮忙。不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大家都知道，您跟严总啊认识久，他怎么可能劈头盖脸的骂你一顿？严总对谁都是一视同仁的。不过我倒知道有一个人可以做这件事情。
他请李副总审查名录，交给宋思妍去做吧。新人嘛，我得惯着。哦，多谢李副总，我这就去。宋思妍，我倒要看看这个烂摊子你怎么收拾。刘部长，您这是？这是开发区项目的宣传资料，你回去好好看一看。回头啊，这个方案交给严总。可是我不是宣传部的，这不归我负责。上级给你任务你就做，哪那么多废话。哟，宋思妍又在这儿装大小姐，这领导都敢对。他不过就是个小小的秘密，部长让他干活，他凭什么不干？要是不干，就从公司滚蛋啊！上级器重你啊，他给你点挑战，好好磨砺磨砺你，你还得好好谢谢我们。行，刘部长，我会做的。这还差不多。这开发区的宣传部分就是个众所周知的烂摊子，这刘部长自己做不好，却把锅甩给我，不会是诚心想我出丑吧？算了，为了工作，我忍了。各位，那个开发区宣传资料项目你弄好了？这哈、啊，刘部长为了恒远项目的前期宣传忙的那是焦头烂额的，所以交给宋思妍来做了。宋思妍，你做好了吗？做好了，大家前面这份就是我做的详细报告。你做的什么狗屁啊，完全不能用啊。宋思妍，你到底了解不了解我们公司的宣传模式跟宣传理念？你做的这个东西跟我们公司以往的宣传要求不符合呀。哼，就是做的还不如我之前的呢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宣传部的，所以对之前公司的宣传方面不是很了解。别在这找这些借口，你作为严总的秘书，你连公司最基本的要求你都不清楚，你怎么能做好你的工作？可是我够了，我有没有说过我最讨厌别人找借口？对不起，严总。宣传方案做不好是能直接影响公司的实际收益的，抱歉，严总。目中无人，睁眼嘛，在严总这儿就没有例外。这次他可是当着公司高层面出的错，以严一诺的脾气，这次不用再过。确实不太熟悉这块，毕竟全部重做。不能，我反应一句。是严总。等等，我有异议。这份宣传方案的错误太明显，而且宋思妍已经承认了是他没有了解公司的宣传原则。作为公司总裁的秘书，他连这种最基本的事情都做不好，他还有什么理由继续留在公司？就是李严总的脾气啊，大家心知肚明，做错了事肯定开除。你看王丽都这么轻言的说开除，这王丽我肯定开除。刘部长，我看你最近太闲了是吧？我是总负责人，那你来。好，那既然如此，那就按照你以往的做事风格处理吧，立刻开除宋思妍。李副总，现在开不开除人都由你来说了算吗？严一诺，你不能这样搞特殊，这样很难以服众的。没问题，我不知道你今天抽的什么风，非要在会议上当众顶风。好，你说我搞特殊是吧？你自己看去。这是什么？严总，这不是我之前做的企划书吗？这是宋秘书为恒远项目重新做的企划书。你们之前给我的预算是18亿，但是宋秘书重新调整之后，比你们之前的预算整整低了1.5亿。什么？常理，你不是说最低预算18亿吗？哦，嘿。做了几年的业务部长，连新来的秘书都赶不上，我留你在公司有什么用？我给宋思妍第二次机会的原因是因为她有能力，如果不是她这次做的企划书，我们公司要白白多花1.5亿。现在你们谁还有秘书？如果没有异议的话，今天就到这儿。气死我了，这个
你凭什么呀？我相信，我要不是看在你那里白的时间多头部长的位置，我能把红眼线的策划案这么重要的事情交给你？你做的呢？还没有刚来了一个月的秘书做得好。这可不能怪我，这企业最近我做了很多遍，平时十八亿的预算一直降不下去。这个宋思妍，谁知道他一来就……我知道了，宏远项目合作商中的正兴贸易被换成了云锁，新的合作商规模小，预算自然就不高。我就知道这个严一诺不可能做亏本的买卖。啊，李副总，照您这么说，这是宋思妍捡了个大便宜啊！怪不得他的宣传策划案做得这么烂，严总都给了他第二次机会。这个便宜捡得真值。而且，严总还特意夸他有能力的。你还没有见过严总夸您之外的人呢。我在一诺身边苦守了九年，我们两个人的感情刚有起色，就杀出来了个宋思妍。这可不能忍啊！好，有能力是。张丽，你现在就告诉公司所有高层，以后就把这些最难最麻烦的工作全部丢给宋思妍。他有能力是吧？大家做不完的都交给他做。是，我这就去办。那你就行了。张部长，你干什么呢？干什么？给你派活啊。你不是有能力吗？这是公司下半年所有的企业预划。你不是降预算很厉害吗？那你就把它全做了吧。可这些都是业务部的工作，凭什么都让我做？我们事业部的活多着呢，你不是能力强吗？那你就全做了吧。张部长，我自己的工作也很多，没办法吧。宋思妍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别以为严总给了你第二次机会，你就可以目中无人。听说今天早上严总为了留下这宋思妍，把张部长臭骂了一顿，这么事儿这女的有什么本事啊？就是那点进门的手段。不过啊，有些人，哼，享受了特殊待遇就以为自己高人一等呗。你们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什么特殊待遇？这些都是我辛辛苦苦工作出来的结果。你别给你自己脸上贴金呐、啊！一个实习期都还没过的小秘书，都敢对领导说，我看你是不想混了。你别太过分了。下周五之前，我要见到所有你做好的企业预算。否则，我要你好看！你连领导安排的工作都做不了，那干脆别干了，辞职呗。谁说我干不了了？都针对我是吧？好，那我就证明给你们看。这怎么这么多文件啊？宋思妍是吧？刚才呢，你收到的那些文件是我发给你的这个月的财务报表，在后天之前把它整合好发给你。财务长，怎么你也不是要怎么可以？连公司高管都说你工作能力强，那你顺便把我交给你的任务做了。张部长刚交给我一堆企业数，我都还没做呢，我哪有时间给您核对财务报表啊？哎，谁让你工作能力强嘛，对吧？年轻人要多虑。赶紧工作吧，加油。哎，有些人啊，接下来的日子可就不好过喽。这严总，这是我重新做的宣传策案。就这样吧，把它交给刘伟去审核吧。宋秘书，你最近怎么回事？精神状态这么差？因为我们最近工作比较多。很多吗？我记得最近这段时间，除了这个宣传方案，我没给你安排其他的了吧？告诉严总的话没什么用，还会被那些传闲话的说我打小报告。就算了。因为我刚来嘛，所以还有很多东西要学。严总，没什么事的话，就先出去了。会不会是我对他要求太高了？你想什么呢？怎么突然这么在意宋？
哎，把这个也做了吧。刘部长，这些可都是你们宣传部的工作，干嘛全部都让我做啊？姑妈，干活挑部门啊，赶紧做。可是我这……喂，宋秘书，我给你发了这个月的账单，你核算分类好发给我啊。乔部长啊，我这一大堆工作，我没时间。哎呀，我下午着急要啊。好了好了。喂，这都什么事儿？哎，今天到你买咖啡了啊。昨天前天不是刚买过吗？你问到我，因为我们都很忙啊。再说了，你是新人啊，你买不是应该的吗？真是受够了，为什么都喜欢扔来给我做啊？我工作难道比你们少吗？宋思妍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买个咖啡还给你买出大小姐脾气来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人李副总刚刚就已经在催咖啡了，你要是不买，你就等着挨骂吧。你赶紧去吧，大家都等着呢。现在都开始不接我电话了是吧？是不是这个世界太好了？为什么不是我？哎，宋秘书，我要的是冰的卡布奇诺，你怎么给我弄的是热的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张部长，可能刚刚人太多，我弄混了。这么热的天，你想热死我呀？赶紧给我重新去买。我那边财务部还有好多工作没有完成呢，要不然我给你拿冰箱。不行，我说重新买就重新去买，要不然你把这些全部都做了。真不行，哪有人这样的呀？我看你是想让我替你干活吧。没错，谁让严总偏爱你？你不是爱吃风头，你不是能力强吗？你把这些都做了。张丽，谁给你的胆子敢这么威胁？严总，你怎么了？严总，宋秘书，为什么不救我？哦，因为我那会儿手上都是咖啡，所以我叫你来是帮我处理事情，不是跑腿买咖啡的。严总，我让你做什么就做什么，你不会拒绝的吗？我是你。张部长，我看你最近挺闲的嘛。没有没有，我哪有时间清闲。哦，我看你时间挺多的嘛，把工作都留给宋秘书做，自己在这喝卡布奇诺。绝对没有，对不起严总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犯这样的错误。公司给的钱是用来养你这帮废物的吗？不怪我了严总，是李副总，李副总他。李副总他怎么了？说话。是李副总给我们所有高管都说，把我们在做不完的活都给李秘书，所以我才……李曼琪，李副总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你确定吗？你要是乱说话，我就废了你的嘴。我确定严总，而且公司的其他高管也都是这样做的，你不能只罚我一个人呀。其他人我自己会查清楚，但是你，秘书。张丽从今天开始撤去部长职位，教育普通员工各处奖励一年。是严总，我马上去办法。严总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能做得这么绝呀、啊。怎么不满意吗？像你这种好吃懒做的废物，把你留在公司算不错了。要不你自己走。不，我再也不会犯这样的错误了，谢谢严总。还不滚。是严总。小美，你说咱俩平时也没少欺负宋思妍，这不会责罚咱俩吧？不可能，都是部长带的头。我声明一下，宋思妍是我的专属秘书，她只负责我交给她的工作。你们以后谁要是像张丽一样，让她帮你们自己干事，全部都给我滚蛋！
你吓死我了，你干什么呀？安琪，你到底哪里不满意宋思言，非要这样针对他？你如果来这里是为了讨论他的话，请你出去，我没时间。林曼琪，你未免也太过分了吧。宋思言他哪里得罪你了，你非要让全公司的高管跟他对着干？我这工作原因难道你不知道吗？你赶紧让李副总签个这个文件。我来。这不是严总和李副总吗？他们吵什么呢？一诺，你明明知道我喜欢你这么多，我为了你，为了天星集团，我宁愿在你手底下当副总。你把我当什么呀？安琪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我一直把你当工作拍档，当我的得力助手，可你明明知道我想要的不是这些。好，我们先不说这个了，你情绪不好。我情绪不好？难道你不知道因为什么吗？我在你身边待了整整九年，难道比不上一个刚来了两三个月的宋思言吗？我去，严总为了宋秘书跟李副总吵架，这也太劲爆了，我得告诉其他人。我跟宋秘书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不想听你解释。好，既然聊不下去，那就别聊了。对了，林曼琪，我还是要提醒你，宋秘书是我的人，你要是再敢对他这样，我绝不行。林诺，你混蛋！哎，林总，林总，您交代我的事儿，我都已经处理好了。嗯。对了，严总，我有什么话说。今天谢谢你帮我出面解围，要不然的话我还不知道他们要怎么整我呢。你想多了，我今天是为了整顿公司的风气，不是为了你。哦，不，宋思言，你是傻子吗？你不会拒绝别人的吗？严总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呢？我当然有拒绝，不过全公司的人都像商量好了一样，所以我才……我已经帮你解决了，宋思言，你是我的专属秘书，以后谁都不能使唤你，你是我的。知道了，严总。真拿你明白。哦，对了，我等会儿还有个会，去帮我准备一下。准备好了。不过你这样去开会的人，怎么这么不注重自己的形象啊？我哪有不注意啊，平时都自己整理的。好了，严总，去开会吧。好。不过严总，你好像不太排斥我触碰你了呢。是吗？那是因为宋思言，我是不是对你太好了？你现在都敢开老板玩笑？没有没有，严总，我们要迟到了，我先走了。啊！哎哎哎！你们蔡哥听到什么大新闻了？干嘛呀，一惊一乍的。跟你们说啊，我刚刚在李副总办公室门口听到，严总为了送别墅和李副总大吵了一架，李副总差点还哭了。什么？你没听错吧？绝对没有。你们和严总的送别成真了？说八道！严总怎么会喜欢上那么心机重重的人啊？呦呦呦，我现在吃醋了呀。就是啊。哼，宋秘书这个贱人，他想包养我。哎，干嘛去？吃饭呀。这是严总接下来的行程安排，好好准备。可是严总的会议不是在三点吗？我们从两到四点吧。哦，严总啊，严总说之前的很重要，所以就把会议时间调整。对了，你赶紧去跟合作商对接吧。怎么会突然改时间？我去找严总合适。有什么好合适的呀？严总的时间一直是由我来安排的，他要调整，我是第一时间知道的。你赶紧去吧，赶紧去找合作商对接吧。可是这没什么可是的，恒远这是一个大项目，要是因为你耽误了，后果你承担得起吗？我现在就去。这次我要让严总彻底失望。还有五分钟就开会了，
这宋秘书怎么还没来？我没有时间。你怎么来了？有什么事儿？严总，您快开会了，我看您还没出去，所以。宋秘书呢？哎呀，宋秘书啊，我都不知道他去哪了，也找不到人。现在连人都找不到了吗？我给他打个电话。哎，严总，这还有两分钟就要开会了，要不陪你去？行，你跟我来吧。好。喂，这次开会多亏了你，不然开会又得乱套了。哎呀，严总，这不是我应该做的吗？不过，严总，宋思妍这种人，你可不能再偏袒他了。你看他连这种小事都做不好。你想说什么？严总，宋思妍之前就因为做成了几件小事，就在公司里炫耀。他这种人啊，今天都差点错过了一个重要的会议。这种人就不应该留在公司。不好意思，严总。哎呀，宋思妍，你看你真是越来越没礼貌了呀！进严总的办公室都不知道敲门的吗？不是，我是害怕耽误时间，所以。你去哪儿了？啊，我刚去对接合作商了，但是时间问题没有沟通好，人都没见上。不过严总还有五分钟开会了。宋思妍，你是喝了酒来上班了吗？会议结束了，你告诉我要去开会。不是小美告诉我。你说什么啊？今天这么重要的会议你就缺席，要不是我及时陪着你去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可是不是小美跟我说？我说什么呀？今天这么重要的会议你一声不吭就离席了，要不是我陪严总去，后果恐怕不堪设想。什么？不是你跟我说？宋思妍，我是不是对你平时太放纵了？你现在连你最基本的工作都做不好了。没有严总，你听我解释这件事。解释什么呀？解释你自己的事情都做不好。严总，我看没必要说什么了，就该开始。你是这个吗？我什么目的啊？你每次自己事情做不好还要别人来给你擦屁股。严总，这可不能轻饶吧。你够了。宋思妍，我真的对你很错。可是我刚刚……我有没有跟你说过，我最讨厌别人狡辩。你收拾东西出去吧。你没听到严总说的话吗？难道是让我们严总亲自请你出去吗？我们严总亲自请你出去吗？好，那我走。你现在满意了？不要跟我顶嘴啊！就是，把您当什么人了呀？在地上摔东西啊！我就先给您收走了。刚刚摔的什么东西？就是几张废纸而已。严总，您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等等，把你收这东西给我看看。严总，它就是几张废纸，你没必要了。别等我说第二遍，给我。没什么关系啊，我不知道。会议时间更改为下午4点，为什么更改为四点？我，严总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可能是宋秘书搞错了吧。宋秘书搞错了？我记得我的行程一直都是你安排的，宋秘书是记得。没记错的话，我的行程一直都是你安排的吧？宋秘书怎么会搞错？严总，我错了，别碰我。我知道了，你就是故意给宋秘书错误的时间表，目的是想让他出丑是吧？严总，我错了，我只是想给他个教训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好啊，他们公司真是卧虎藏龙，你们一个两个，我当真的。严总，我真的错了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机会？机会是留给你们这种勾心斗角的人吗？严总，出去！
看来我又误会宋明，他该不会以为我真的把他开了吧？我要是亲自去将他留下来，那我不是很没面子？喂，小张，你去找宋秘书，告诉他试用期结束了，薪资比原来的再涨20%。好的，严总，我知道了。是不是真像曼琪所说的，我的性格太过了？这都十点了，怎么还加班？严总，我还有工作没做完。那个太晚了，明天做吧。啊，这个就不劳严总费心了，我先工作了。那随便。都11点了，怎么还不起来？算了算了。哎呀，不行，这也太晚了。万一他那个变态前男友又找回来了怎么办？得让他赶紧回去。我一个老板叫员工别加班，是不是又不太像回事儿？他会不会觉得我太在意他？弄上了。喂，小张，把公司电闸全关了。对，一小时后再打开。好的，严总。哼，看你会不会接。停电了，呀，这都快12点了。既然停电的话，那就先回家吧。搞什么呢？这个宋思妍，该不会是出什么事儿了吧？严总，您还没回去吗？哦，车刚刚有点问题，我也刚从地下停车场出来。没事，我坐公交车回去就好。怎么还记仇呢？喂，这个点儿哪有公交车呀？快，别让我等你。Loving you is easy 'cause you're beautiful。 还真是随心所欲了。我这也是为你。哦，我这也是为我的员工着想嘛。毕竟。万一你那个流氓前男友又回来了，多危险！他要再回来，我会叫保安队的。好吧，你家在哪儿？欧亚大道。好 ，Let's go。
看严总。哟，宋夫人。嗯。我可等你半天了。怎么在这里啊？你以为躲着我就没事了？我告诉你，就算你躲到天涯海角，一样把你放开我！想怎么着？哼，今天要是我拿不到钱，你疯了是不是？无法无天了你，放手！为了钱，我什么都敢。兄弟们，多喝点水。我的飞哥，我的飞哥，钱，我钱，我要干什么？别动啊！这宋秘书怎么丢三落四的？弄我！飞哥，什么都没有啊！放开我！身上没有。你家出事儿是吧？把他钥匙给搜出来，上他家锁。别动我！别动我！思雅！别动我！死了！没事。就是，我看你是不长记性是吧？正好，这次新账旧账一起错了。你跟谁啊？管那么多干嘛？偷钱我弄死了。宋秘书，打电话给真子。严总，你没事吧？不用担心，晚上我陪你吃。我今天废了你这个事。严总，小心！对不起，严总，我来晚了。这几个流氓交给你处理，我以后再也不想见到他们。是，严总。等等。告诉你，我的手要有什么死缠烂打，我跟你没完。恐怕没这个机会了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聚众滋事、恐吓勒索、故意伤害，这些都已经好几年了。我不要，大哥，我错了，我求你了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警告你，再看到你在宋秘书周围徘徊，下次遭罪的，我背的就是罪受。大哥，带走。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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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没事，小严总，今天真的是多谢你们了。我也只是安命行事而已。顾严总，你好像受伤了。你受伤了，严总。走，我们现在陪你去医院。没事，一点皮外伤，别大惊小怪。可是严总，别可是了，快去把那几个流氓处理了。好吧。没什么，你快回家吧。不是，你都这样了，我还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严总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你回来了。不是严总，你是因为我才受的伤，你让我看看吧，不然我的心里肯定会有些。让我看一下，这都破这么大块皮了。他等会儿就好了，别管了，回家吧。哎，不行，严总。你去我家，我给你看看，不然的话，你这工作我肯定会留疤的。都说了没事。别问到，马上就好了啊。好了，顾严总，你脸怎么这么红啊？是不是发烧了？嗯，没有，没完了。没想到平日在公司这么雷厉风行的严总，还有这么小孩子的一面呢。你胡说什么呢？好了，我去换个药。
我叫曼琪，妈妈打电话过来有什么事吗？听小张说你跟混混打架了，还受伤了，你怎么样了？严重吗？没事，就是眼皮外伤，我又不是小孩子了，我自己能处理，没什么事就先挂了。严总，你要走了吗？现在时候也不早了，你早点休息。对了，谢谢你帮我擦啊，走了。没想到严总私下里和公司反差这么大，要是能在公司也这样就好了。不过刚刚我摔倒的时候，严总没有推开我，反而……哎呀，你瞎想什么呢？严总怎么能看上我这种条件呢？要看上的估计也就是李副总这种了吧。昨天真是丢脸丢了，我以后还怎么面对宋秘书？不过昨天气氛都到那儿了，宋秘书都不为所动，难道他是在记仇？也对，我之前那么欺负他，他不记仇才怪。哎呀，我的妈妈，这世界上怎么还有我搞不定的事情？严总，您这是干嘛呢？没什么，有什么事吗？那个韩宇集团有个新品发布的酒会，邀请您去参加，这是邀请函。韩宇集团的董事长是韩俊浩，他怎么会邀请我去发布酒？啊，严总，我听公司老员工说，韩俊浩之前是公司的高管，被你开掉后自己创业，没想到他现在居然是韩宇集团的董事长啊。那个家伙在公司就行处不正，老喜欢搞一些歪门邪道，现在韩云集团也是他不择手段才在同行上去的。看来严总很讨厌这个韩俊浩啊。这种人我最看不起了，不过他这次新品发布酒会邀请了我，估计是想跟我炫耀。那这酒会我们是去还是？当然要去了。曼琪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进我的办公室要敲门，我们这种关系还要敲门吗？你以为韩俊浩会单纯邀请我去发布酒会吗？肯定别有用心。那就更要去了，你还不知道吧，他这次的新品发布会邀请我们恒远项目一半以上的供应商。韩俊浩在搞什么？他呀一直对于你开了他的事情耿耿于怀，你要再不过去看着他，恐怕你的恒远项目都做不下去了。就还有这种野心？我倒要看看韩俊浩不如办的是什么样。宋秘书，给我准备一套正装。好的，严总。哦，不用了，我上个月给你订了一套高级定制，今天应该就到了，就穿这个吧。还是你想的周到。宋秘书，你下去吧，没你什么事儿了。哎，慢着，谁说没什么事儿了？宋秘书还要陪我去酒会呢。啊，我？可是。一直陪您参加这种需要你的场合，不都是李副总陪您去的吗？对呀，除了我，哪有女人敢接近你呀？你这别人一碰就有严重洁癖的，宋秘书哪受得了呀？这个你不用管了，就让宋秘书陪我去吧。好的，严总。雷一诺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去对面商场找他们经理，挑一件合身的礼服。没什么事的话也早点回去休息吧。严一诺，我问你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这种场合不都是我陪你去的吗？不需要了，以后这种场合就由宋秘书陪我了。你跟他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你很喜欢宋思言吗？李曼琪，你疯了，这么大声嚷嚷干什么？那个贱人已经替代我了吗？你说话注意点。好了，你现在还护着他了，你是不是喜欢？对，我就是喜欢他。李曼琪，我们只是朋友。好啊，朋友。
我陪了你整整九年，我为你付出了九年的青春，我还不是一个刚来了三个月的秘书。母亲，你冷静点，这种事情那也不是我能控制的呀。你别怪我不讲情义。哟，这不是我们大美女李副总吗？你怎么想起亲自给我打电话？韩俊浩，你们集团酒会嘉宾名单能把我加进去吗？怎么，你不应该跟严云诺一起来的吗？还是说那家伙另有新欢了？你别问为什么，你就说行不行？当然没问题了，但前提是你得当我的女伴啊。成交。宋思燕，既然你那么喜欢抢我的东西，那我就让你一次性都输光。宋秘书，你长得真好看，我觉得这件礼服的气质跟你特别搭配。嗯，我也不太懂，那个你就随便给我挑一件就行了。哦，挑严总会喜欢的那件就好。哟，你这小狐狸精，为了高攀一诺，可真是煞费苦心啊。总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别误会了。啊，我要参加一个酒会，我上次订的那条裙子做好了吗？当然当然，这不就在这儿？您看您还满意吗？嗯，不错。宋秘书呢？礼服挑好了吗？啊，还没呢。李副总，你能帮我挑一件吗？我平时也不太去这种高端场合。好呀，拿他的衣服我看看。这件什么呀？哎呦，就这条，挺适合你的，就这条吧。这件，好啊，谢谢李副总。不用这么客气。酒会快开始了，赶紧换衣服去吧。那我先去办门口。陈经理，你还有啥吗？过来，把他的裙子改开。啊？为啥？让你做女仆。哦，明白明白。那记住，想想你的店还想不想开下去了？你这裙子不是吗？哎，这不是严总吗？真没想到您也会来啊。您就是唐总吧？哦，差点忘了咱们严总的绝癖。严总，您身边这位怎么换人了？人了？李副总呢？唐总，话有点多了吧？然后李曼琪，他怎么会？李曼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跟他在一起？哎呦，我是杨子，真是稀里客气。出来，我有话跟你。哎。李小姐可是我的女伴，就这样让你带走吗？得了，别碰。严一梦，这可是我的酒，给我的。我什么时候需要给你面子？够了。需要给你面子？够了。是我答应裁判的，不是长什么心的。嗯，我没什么。就是和你心里的，你看吧。我就知道这个韩俊浩没办法。杨总们小女人的眼光越来越多了，怪不得把李副总让给。这是我秘书，你放尊重点。当然了。
以后要是有什么问题，可以随时来。潘董事长，这是替劳你操心了，要离职的。开玩笑呢，何必老哥？来都来了，要不然喝一杯。瑞塔。严总，喝一杯。我跟你没什么好喝的，别跟我拿劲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有用吗？你自己看你做了什么事儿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把你们酒店经理叫过来。夏姐，严总，你这骂人的臭脾气还是那点，但是请你搞清楚，这是我的酒会，不是你的公司。你，就是的。服务员只是不小心碰到了宋秘书的裙子，谁知道一下就掉下来了。我看呀，是有人居心叵测，故意穿了一条一碰就掉的礼服吧。严总，你这小秘书看着挺纯情，实际上……我警告你，你再说这些不三不四的话，我就撕烂你的嘴。严总，这条裙子不是你帮我选的。什么？林曼琪，你是故意的吧？这怎么能怪到我头上？是他让我给他参考，我才提了意见。宋秘书，你这小报告打的可真没意思呀！林曼琪，你到底是哪头的人？对了，我忘了跟你说了，我今天下午呢已经跟人事提了报告，我从今天开始就正式离开天心集团。什么？这么大的事你不跟我商量？我说了。这是你自己选的。韩董事长赶紧上台讲话了。严总，你可要洗耳恭听了。欢迎各位贵宾来参加我们韩宇集团的新品发布会。今天不光是我们的新品展示，同时呢，我也要宣布一则好消息。李曼琪女士将作为特邀总监正式加入韩宇集团。你明明知道我们跟韩宇不合，他为什么要去韩宇？他以为这样能刺激到我。天哪，这李曼琪是天星集团的副总啊，居然公然跳槽进韩宇，这严总的面子可挂不住喽。天星集团少了李副总这员大将，以后可要走下坡路了。看来今天对不起我们的燕子，是他韩俊浩专门把来羞辱我。严总，这么匆匆忙忙要去哪啊？咱们还没喝杯酒呢。我们还没到一起喝酒的关系吧？我还有事，就先告辞了。慢着，严一诺，我这韩宇集团新品发布会可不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。你想怎样？对了，既然你不喝，那你就也让你韩俊浩，你这是在故意找茬吧？我哪有找茬，如果在场那么多宾客都看着你拒绝了我，我脸上拉不住面子。那不关我的事吧？你要想清楚了，今天有一半以上的恒远项目合作商都在场，你要不给我面子，我不确定他们会不会给你面子。你威胁我？严总，哪里的话，只是这些合作商也是韩宇的忠实合作伙伴，要是你不给我面子，你的恒远项目恐怕也不会弄成。不就是一杯酒吗？我喝。是不是韩董事长，这下可以了吧？这宋秘书真是好酒。大家说，要不要再让宋秘书喝一杯啊？喝一杯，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一个。够了，韩俊浩，你不要挑战我的底线。宋秘书，
别喝了。宋思燕，你别喝了。严总，恒远项目是公司下半的全部心血，绝对不能因为刚才。哎，严总。韩俊浩，你不是就想喝吗？好，我陪你喝。哼，严总，你终于出场了。你说说要怎么喝，直接一点吧，看谁喝得多。你要是输了，你就当着在场所有人的面溜着秘书道歉。那要是你输了呢？你做这些不过是想让我在大家面前出丑，觉得我不需要你，你比我厉害。如果我输了，我就向在场的人道歉，说我不如你。好啊，三江，魏大，给我倒几杯酒来。林总，你没必要这样的，我还能喝。你放心吧，林总，万无声色不成。来吧。怎么，韩董事长，这就不行了？那你还不赶紧给我秘书道歉？我堂堂韩玉集团董事长，怎么可能给他道歉？还真是个小人。哎呀，韩董事长自己提出来要跟人家比喝酒，现在比不过又开始耍赖。这韩俊浩人品可真不行，说都说不清。和这种不讲信用的人做生意可是要吃亏的呀，我们也得好好考虑跟韩玉的合作还要不要继续。韩俊浩，你还真是一如既往的没出息啊。袁云龙，这个给我你给我等着。袁总，你这喝多了也太折磨人了吧。下次喝多了就不要逞这种强了。袁总，袁总，你别走。严总，你喝多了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哎，严总，你怎么起来了呀？喝点水。你走吧。哎，你怎么像小孩子一样啊？我不走，你把水喝了我再走。我说了我不要，你走吧。严总，是感冒的呀。严总仅仅是因为我才变成这样的，我不能不管他。哎，严总，你干嘛？说，头疼。严总，你喝多了。没喝多，松手，别走。可是，没事，不喜欢。严总，你这。Making love with you is all I wanna do. Loving you is more than just a dream.完了完了完了！怎么还这么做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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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啊，今天还要上班呢。叶总，
麻烦你出去一下，我还要换衣服呢。还要这么今晚吗？你赶紧出去吧，我要换衣服了。妈，他这么一会儿就想我了。听见你说什么了？公司。公司怎么了？这是我的公司，我在我的公司还不能谈恋爱了。算。严总，这可是在公司，多少双眼睛盯着我呢。再说了，我一个新来的，这要是公开了，其他员工不得恨死我。有我保护你，谁也不敢跟你讲。可是这对你的印象也不好。那员工啊，都说我是个巴结老板的坏女人。等我工作稳定之后啊，就不会有这种传闻了。那好吧，那以后谁要是在公司欺负你，第一时间告诉我，我来说。放心，这些啊我都搞得定。啊，对了，今天恒远项目仪式启动要开会，准备一下。新副总，是那个魏川吗？是的，他的资料我已经发给你了。你先去忙了，去吧。哎，那边那个，过来帮我搬一下东西。我吗？不是你还有谁啊？赶紧的，看见领导拿东西都不帮忙的吗？可是我还要准备等下开会用的资料。啊，办公室就在这边，您自己搬一下。哎，等等，告诉你，你就是那个目中无人的小秘书吧？怪不得公司里的高管都那么说你，是不是仗着在严总手底下就可以肆无忌惮？一个进来都没有。有些情况你可能不太清楚，作为副总，应该相信自己。赶紧，领导让你拿着你就拿着，报翻了，我去办事。不是，你又是靠几份姿色来选定的，我记住。这么说，我先拿回来。这么重要的会议都能迟到，严总，你这手底下的人好像怎么行？你叫进来的副总，你坐没坐热就开始管我手底下的人？进。不好意思，各位，我迟到了。宋秘书，你刚刚去干嘛了？刚刚那个魏副总。宋秘书，连最基本的时间观念都没有，你是怎么敢在公司里这么嚣张的？哎，这个新来的副总不是个正常人，直接当着严总面就宋秘书。这跟宋秘书说，他那个严总肯定有的。魏副总，我为什么迟到你不清楚吗？严总，你是怎么管着他？一个小小的秘书竟然敢对着我大喊大叫。宋秘书，迟到确实是。先开会。这是那次启动计划的资料。好了，今天的会就先到这里。大家先去忙吧。等会儿，魏副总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原来听说呀，天星集团之所以能够在三年之内就成功上市，并且成为南城最大的投资集团，是因为严总对员工要求苛刻严格。可今日实际一看，好像并不是这么回事。魏副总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严总，您是明白人，我什么意思你自然清楚。身为总裁的秘书，在这么重要的会议上迟到，
您不仅没有严惩，反而一句责备都没有，这恐怕很难让人信服啊。这严总啊，对宋氏太太就是个人不满，不能感谢。看来这样，能好好严总管一下。好、啊，魏副总现在是在教我怎么管人吗？哦，这我可不敢，我仅仅是提点意见。我之所以能够放弃外企公司来到天星集团，看中的就是严总的做事风格。可今天按照这样看来，天星集团不久就要走下坡路了呀。我看你这不是帮我提意见，你也要帮我对我的思路。麻烦你搞清楚自己的定位，你现在是我手底下的员工，这是我的公司，我要怎么做是我说了算。还有宋秘书是我的人，他轮不到你来执行。严总如此包庇宋秘书，这背后恐怕有什么不为人知的关系吧。我和宋秘书，对不起，迟到是我的问题，我不应该找借口，我也承认。身为秘书都比总裁明事理啊。看来严总这次不知道遇到对手了。这次啊，我斩秘书，我倒要看看是怎么收拾那个宋秘书钱。我知道你的本事，你们很懂，敢打宋秘书的主意。这才叫严总啊。大家收工来，走。现在去查这个魏春到底什么来历。查过了，严总，这个魏春在南城市联系情况，况且之前他在汉龙公司有什么问题？快马物流，那不是南城三大物流之一吗？这个魏川放着好好的富二代不做，来我们公司干嘛？不清楚。这个魏川啊，在南城的实力还算雄厚，况且我们公司跟快马公司还有合作。我看啊，他就是仗着自己的实力才跟你这样说的。哼，我倒要看看这个魏川葫芦里卖的是什么样。你先出去吧。啊。子言，我感觉这个魏川对你意见很大，我不能随时随地在你身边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如果他欺负你，我一定会。放心吧，严总，我不可能勉强。姐，魏副总。是啊，我是业务部的队员，给您送资料，放那儿吧。哎，好嘞。魏副总，这是魏副总啊，您今天早上在会上给您送东西，太解气了。我们全公司上上下下都不是好总。哦，看来这个严总还特别照顾他。那可不嘛，不能说我们全公司都怕他，这个宋秘书。严总毕竟家财万贯，左耳朵一点。这，哎，我就非常看不惯这种做法。行，就是他。也不知道你有什么条件。这个资料是这次恒远项目招聘会上的资料。对，还有一个几万案，有没有用过马建？那就好。把这个企划案就交给宋秘书来做，让他直接跟我就行。明白明白。另外按冯先生，这不是你的工作吗？怎么又丢给我了？什么你的我的？我告诉你，这是恒远项目开启后的重要小案，我们做的也很艺术。
通过你来做的话，以你和严总的关系，那就说不定。陆云，你什么意思？不会说话就不要乱说。全公司上下谁不知道你那笔小手段？我告诉你，要想自证清白，靠的可不是你这张嘴皮子，要拿出点真东西。赶紧做吧，三天我要。三天怎么可能做得出来？那是你的事儿。哦，对了，这个项目是魏总负责的，你做好之后直接跟他对接，他什么时候点头，你就什么时候完活。可是我下午还有项目的招待费，根本就来不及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一会儿招待费的花名册，把它给备上了。要是一会儿招待费出了什么差错，我拿你试问。王总，您这边请。什么王总？我姓曾，我是天强贸易总经理。你们天星集团怎么回事？连嘉宾的名字都能搞错。不好意思，曾总，我不是为麻烦您的。一个门口的接待都这么不专业，我真怀疑你们天星集团合作的诚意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曾总，我们公司在这个项目上绝对是100%的诚意，这个是我个人的失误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曾总。您这边哟，曾总，哎呀，真不好意思啊，这个是严总的秘书新来的，不懂事，哎，您先进去。还总裁秘书，什么人都敢用？就是，您就在嘲笑什么？哎，您先进去。对啊，这花名册是好多跟原来的名字都对不上。是被人动了手脚。你知道刚刚那个曾总是恒越项目的大副座商吗？你要是把他给得罪了，让他一怒之下撤资，这后果怕是严总负担不起。陆远，该不会是你在画名册上动了手脚？有吗？哦，可能是我太累了，一不小心给写错了。可是这不能全怪我。谁让你之前不好好做功课，才闹得刚刚那般小话？你什么你？我告诉你，后面还有几十位贵宾，好像我比较慢。你好，我们严总专门为今天的贵宾给每个人都准备了一份礼物，麻烦您在这里签个字。杨总，您这边请。没想到那个杨总还挺贴心的。你个臭娘们，居然还有这一招！没想到吧？你以为你的这些小把戏能上我？太天真了。行，我瞧。真搞笑啊！来。我给多加保证。喂，曾秘书，把红酒给贵宾们上去。上红酒是服务员的事情，我看你还真会使唤人呢。你没看到服务员忙不过来吗？你看严总那边，连杯酒都没有。什么？你是想让他们工作组尬聊是吧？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等你坐过去。你别又说了什么？不必了，亲自打。喂，什么意思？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还耽误他们去公司拍照。谁知道你是不是在酒里动了什么手脚？行，你瞎酒吗？亲自试喝给你看。看到没？我都喝了，没有什么问题。三秘书，把酒端过来。啊，来了。你们这什么红酒，怎么这么酸？三，没错。
这叫螳螂捕蝉。就是啊，宋思言已经被我整过一次，万一他不上当怎么办？搅拌。我看严总这次怎么保你。宋集团怎么回事？怎么拿酸掉的红酒来招待我们贵宾呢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该不会是醋吧？从一进门开始叫错我的名字，我就严重怀疑你们合作的诚意，现在还拿着不知道什么玩意儿来充当红酒，太过分了。就你袁总，范浩然这么大项目连红酒请不起吗？啊，袁总孙总，你们误会了，这是误会。哼，看来我们要慎重考虑一下你们公司的合作了。杨总、曾总，你们不要生气，这个是一场误会。你们还有什么好狡辩的？两位老总，这不是醋。今天这三伏天这么热，看各位老总都顶着烈日来参加我们的招待会，所以说想你给我一个脸色。这明明是醋呀！哦，对，杨总、曾总。你们刚才真的是厉害，和我们天星集团合作了这么久，我们天星集团的待客之道你们也是清楚。哦，来，误会一场啊。严总，你家秘书可贴心的很啊，还特意给我们准备了酸梅汁。既然两位老总不喜欢这个味道，我这就去重新酿一道红酒。那麻烦你。你怎么还没被开除？还和那两个老板有说有笑的。我当然有我的办法，不过陆远，你这样做未免也太幼稚了吧？那可是恒远最重要的合作商，这样做不怕得罪老板被开除？做什么？我可什么都没做啊！那酒在我之前就在这儿，跟我没有任何关系啊。啊，不过后面的摄像头的全部都拍下来了。陆远，你这次想想怎么跟严总求饶吧。摄像头。还有，在公司奉靠的是本事，不是这些勾心斗角的歪门邪道。你，我自己。宋秘书，宋秘书，我求你，你不要跟严总说，这件事情你们都解决了吧？你不要跟严总说。要想人不知福非己莫为，你自己惹出来的祸，后果也必须由你自己承担。苏秘书，苏秘书，思言，你是个贱人！如果出了什么事儿，你会把你拉下水。周贵宾。非常感谢大家能够赏脸来参加我们的招待会，恒远项目已经要准备开工了，我们一起干一杯。好。这项目启动以后啊，还得多多仰仗严总啊。啊，是啊，以后还得仰仗严总啊。我就是有点好奇，我们这第一个项目写字楼计划进展的怎么样？写字楼现在已经开工了，刚好啊，我们快要去工地视察。各位老总要是有兴趣，我们一同前往。哎呦，那感情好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宋秘书，等会儿去都备点车，再回来。好的，严总。这个就是我们这次恒源写字楼项目的规划图，预计还有半年就可以完工了。
这么说，把咱们这个项目的特点给这两位老总介绍一下。好的，严总。哎，各位老总，我给你们详细介绍一下这个项目。有没有礼貌？不好意思啊，各位老总，他是我们这次项目策划的负责人。你对这个项目肯定很清楚，那你给大家介绍介绍吧。哎哎，好的好的。首先，这个地方是对，这个地方是第三期，不对，第二期，对，第二期。该负责人了，讲话吞吞吐吐的，一点都不熟悉。就是什么乱七八糟的，我根本听不清啊。这负责人怎么了？最基本的功课都做不好，您先让我去。对不起，严总。我最近紧张，去接吧。哎，你滚！我对这次项目也比较熟悉，我来跟你讲。你们天星集团真是个大林子，什么鸟都有。我看这工程，哎，我的老心脏可受不起这种影响。哎，两位老总别担心，我们工地的施工质量都是符合标准的。至于他，那就由严总说了算。你们要干嘛？哎，放开我！哎哎，放开我！放开！哎，爹，你是个贱人！素媛。我女儿你也敢动，你找死！顾子言，你个贱人，果然和严总留一腿。别说这么龌龊。你再敢胡说一句，我就闭了你的嘴。反正我所有功劳都被他抢走了，臭都让我抽完了，我已经无所谓了。严总，这混蛋刚刚想害死。不要，严总。怎么回事？朱月，我这么想告诉你，你所谓的我抢了你的电话，不是我努力自己生出烂摊子的结果，而出场是你自作孽。大总，好，救救我，严总，方秘书，救死了！这马上到截止时间了，秘书总交给我的情况书还没做呢，怎么办啊？喂，秘书总叫你去办公室。姐，怎么样？我交给你的企划案写完了吗？那个，秘书总啊。因为这段时间太忙了，所以你是不是觉得素媛滚蛋了，这企划案就与你无关了，所以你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？没有没有，为什么误会了？因为这两天我都在忙着航美项目启动仪式，所以我根本就……这到公司还没多久呢，就开始挑领导干活了。严总交代你的事儿，你是忙前忙后，而我安排的工作，你是一点心都没有。怎么了？我没话就别说了。魏副总，第一，这个企划书根本就不是我范围之内的工作，是陆远丽塞给我的。第二，现在航远项目是公司首要的任务。也是我的主要工作。第三，是谁给你的机会拉拉的？瞪大你的狗眼看看，我是什么命？你是什么命的？你有几个人不得罪用不正当手段上位的人？住手！好，请放手！人都少死！
严一诺，我知道我是什么身份吗？竟然敢打我！我别想拿你的身份来压我，我严一诺不行。张队长，抓人！严一诺，你在干什么？给我放手！放手！放！他问我干什么？你进公司以来多次利用自己的身份攻打德浩，导致公司利益受损，这是证据。我做得这么干净，怎么会？从你一进来我就开始调查你，果然，你从进天星集团以来就不是来干好事的。张队长，连人带着这些证据。严总，我错了，严总，严总，求求你放过我，严总，严总，让你受委屈了，思雅。